了城市的人的记忆，不是光用文字就能陈述细腻。你的故乡围成一扇成长的倒影，互相成为彼此身上的烙印。或许你如今正在外拼搏，时代的脚步让你无法安然停泊，无法慢慢定夺自己存在的意义，也看淡了因果决心成败的秘密。一个乡愁啊，像是刺人的玫瑰，像伤口但也还是世人们回味。也许是某条文明的街头巷尾，某道菜肴的香味和某人的四目相对，都将会把你拉回家乡。也许你现在故土谁人在他乡，那羁绊或许是你走前母亲送的手表，或许是父亲寄给你的某封信的手稿。这是你动力，无论是现实或梦里，你曾无数次翻阅这画面，画面里充盈着男人的挂念。你开始懂得父母那些老土的话，比如别太辛苦了，累就回家。可你也有你不得不照顾的他，于是更清楚了他们有多伟大。生活就是能为这一杯又一杯，把传承与思念不断的堆积。那伤痕是你常一味的疲惫，如今只盼你的归期啊。当你与音乐发疯了，没什么好怕的，去把相机举为谋面的爸妈。当你看遍了世界的大山大河，但心里装的还是那个小小的家。你和你新的朋友说你家乡的一切，甚至不同的季节都描绘出细节，他和你的每条神经都已深深的缔结，那乡愁从未被熄灭。你的故乡会是一生成长的倒影，和你互相成为彼此深深的烙印。Where are you from? China! Sorry.